吕医生，如果痰不吐出来，吞下去会怎么样？痰是一种肺脏保护身体健康的一种分泌物，痰不管吐出来或是吞下去，都有达到保护健康的效果。但是胃酸是一个很强的杀菌液，大部分的细菌病毒都会被胃酸给消灭。当痰吞下去的时候，通常对身体的健康是没有妨碍的，反而当你很用力要咳痰的时候，容易造成喉咙的受伤。所以我们建议自然而为，不用刻意的要吐出来或吞下去哦。我是吕品，健康的事欢迎来找我抬杠。